一、二、三，我这么爱你，才想你，有耐心在等你，敢讲你拢无看见，想放弃，啥人肯愿意？雨势落开暝，插搭顶，离袂开，我的心安怎压拢压袂醒？分手在一个落雨暝，上稀微。我若受着人来分离，怨叹伤心目屎流袂止，梦中的你，犹原请你睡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要推荐介绍给大家呢，这是3月5日啊，就是上个礼拜啦，哇，今天正好一个礼拜，上个礼拜才首播的啊，Only You 啊，Only You 的新歌《来世最精灵》。这首歌哎，较特别的所在就是作词作曲呢是乌兆邦，哎呀，唱而优则写啊，乌兆邦呢，网络上也有乌兆邦演唱的这首歌的 MV 啊大家也可以去欣赏一下，比较一下呢比较一下呢，Only You 跟乌兆邦啊原词曲作者的两个人唱的有什么不同啊？再回来学唱这首歌啊就更棒哈。这首歌虽然有一部分的字足多，你看啊，这个一拍啊，一拍有4个字音，然后就唱4字哦啊，这个呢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啊，这个一个小节呢一个小节就有这么多字了啊，哎，那这个那个不过呢，它的速度只有64，不会很快哈。这首是 C 大调啊，就是我们固定唱名法呢这个哆的这个音呢固定唱名法，你看这个就是哆啊，如果是固定的这个是哆啊，这个固定唱名法就是以 C 调为啊这个它的音阶啊的 C， 这个是 C 对不对？这个就是哆。那个啊，如果比如说啊 D 大调呢，那就是 D 大调就用这个音，这是 D 嘛，这个音是 D 来唱作哆，那它的 Re 在哪里 ？Re 在这里，咪在哪里？咪在这里，啊发就在这里哦，所以这是活动的，就像银行的定期存的利率一样，哎，你要架定期的哦，这个柜台的门口，哎，太太、小姐、先生啊，你要用固定利率还是机动利率啊？我们固定利率的时候呢，固定音阶固定的调呢固定的调的这个 C 的这个音呢就唱哆啊，我们这个简谱通常都是用手调啊，手调就是活动的哦。那这个 C 的这个音，这首歌呢 C 的这个音要唱哆，40拍子一个小节有4拍，速度64哦，比我心跳较慢嘛啊，那就是慢慢来唱对不？来，按头来，1、2、3，哆哆，哎，这个第一个音是哆，哆哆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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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西西西西西拉西拉嗦，哎，这个拉嗦呢前短后长，前面有1/4，后面嗦是3/4，哆哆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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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，这个哆嗦啦哆啊，这个哆呢就不要唱了，就嗦啦哆啊，对，所以你看后面这3枚都嗦啦哆。哆哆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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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西西西西西啦西啦嗦嗦啦哆哆。好，来我们来唱歌词来。我这么爱你，这想你，有耐心在等你，敢讲你拢无看见，是啦是啦嗦，再来一次来。我这么爱你，这想你，有耐心在等你，敢讲你拢无看见，嗦啦哆哆，想放弃，啦啦嗦来咪来来，啦啦嗦来咪来来，停。啥人肯愿意？我按愿意的愿有3个音。啥人肯愿意？2、3，停。好，来从头来。
我遮尼爱你，才想你有耐心，在等你，敢讲你拢无看见，想风起2、3，啥人轻管1、2、3停。哆哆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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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瑞瑞瑞瑞瑞都是前面这里完全一样，但是后面那个安装这个是什么呢？淋雨啦安装拢袂起来，哆哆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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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瑞瑞瑞瑞瑞都是。雨湿落规暝，插插滴，插插滴那个雨滴的声音插插滴，雨声插插滴，雨落个插插滴，就是一直滴一直滴啦雨湿落规暝，插插滴，离袂开，我的心安怎拢袂醒来，如果你这个字不会念呢，请你戴上你的手机的耳机或者电脑的耳机来听一下才能仔细的听。安装不是是鸭子安装拢袂醒。从这边来了，雨湿落规暝，插插滴，离袂开，我的心安怎拢袂醒。这个插插滴要闭，2个字都要闭我的心也是要闭起来来，从雨来，雨湿落规暝，插插滴，离袂开，我的心安怎拢袂醒。还有这里呢，忘了给大家提醒呢，啥人轻管这里呢，这个雨这一个小节呢，只有2拍这个叫做变奏节奏变的了，本来是什么4/4拍子嘛这里变成2/4拍子我们念的时候从上面念下来2/4拍子，不是2/44/4是数学的念法我们音乐要念从上面念下来2/4拍子2分1个小节有2拍下面呢4分音符当做1拍，4分音符写这么快，前面快就是它它是4分之音符，4分音符，4分音符当做1拍，1个小节有2拍那我通常从上面念下来2/4拍子来一样，我们从雨来雨湿落规暝，插插滴，离袂开，我的心安怎拢袂醒。嗦啦嗦哆哆瑞哆嗦啦，嗦啦嗦哆哆瑞哆嗦啦，分手在这个落雨暝，分手在这个落雨暝，这个跟落雨的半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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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是半拍没有长短平均的所以呢，请注意来。分手在这个落雨暝，2嗦啦哆2、3，嗦啦哆3、4，来嗦啦哆3、4，这个稀微上稀微后面还有3拍。来，上稀微微有转音，拉哆请带进来，上稀微2、3。上稀微，停停停，好，再来就副歌了。来，我们把主歌给它连起来，来，从头停。我这么爱你，才想你，有耐心，在等你，讲你拢有无看见有，老师这个字太多了，都念的快要粘在一起了。来，从头再来一次，来1、2、3，我这么爱你，才想你，有耐心，在等你，敢讲你拢无看见，想风起。啥人轻管停来停，小竹我。雨日湿落规暝，插插滴，离袂开，我的心安怎拢袂醒。分手在这个落雨暝，分手在这个落雨暝，上稀微，停停停。我若想着两人来分离，来发咪瑞哆瑞瑞瑞瑞咪咪，再一次
发咪瑞哆瑞瑞瑞瑞咪咪，我若想着两人来分离。发咪瑞哆瑞瑞瑞瑞咪咪瑞哆，发咪瑞哆瑞瑞瑞瑞咪咪瑞哆，怨叹伤心目屎流袂止，怨叹伤心目屎流袂止。哎，接下来呢，帮这个一拍有4个音，0、5、嗦、拉、嗦，哎，打第一个音不上，嗦、拉、嗦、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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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半拍，后面2个哆哆，嗦、哆、拉、嗦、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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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瑞、瑞、嗦，嗦、拉、嗦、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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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瑞、哆、哆、瑞、瑞、嗦，这个呢。遐尼水呢，这是一个切分音啊，来，梦中的你，犹原遐尼水，遐尼水啊，梦中的你，犹原遐尼水，啦哆哆哆哆哆哆瑞咪瑞，啦哆哆哆哆哆哆瑞咪瑞，希望你通来将我袂记，希望你通来将我袂记，袂啊有转音啊，来，我们试着把它袂记啊，把它带进来。希望你通来将我袂记，希望你通来将我袂记。好，来从这里来，我若想着副歌来，我若想着两人来分离，怨叹伤心目屎流袂止，梦中的你犹原遐尼水，希望你通来将我袂记。发咪瑞哆瑞瑞瑞瑞咪咪，改旋律节奏一样，歌词无共来，我无机会搁再来爱你，搁一摆来，我无机会搁再来爱你。发咪瑞哆瑞瑞瑞咪嗦哆哆，发咪瑞哆瑞瑞瑞瑞瑞，然后拖半拍，发咪瑞哆瑞瑞瑞咪嗦哆哆。咪嗦哆哆，带走我的灵魂，我的心，带走我的灵魂，我咪嗦哆哆，我的心啊，咪嗦哆哆，我的心，哎，这个翁立友先生有唱这个哈，这个哆呢又拖长半拍，心是在后半拍了。带走我的灵魂，我的心。来，再一次来，带走我的灵魂，我的心。好，来，我无机会来，我无机会搁再来爱你。瑞咪咪，来，发咪瑞哆瑞瑞瑞瑞咪咪。同学刚才有注意到我的示范吗？当我在唱这一句啊，我觉得旋律好像怪怪的时候，我就回头来唱谱啊。我自己练唱的时候也是这样，我在教室教学生唱歌也是这样，在网络还是这样。所以当你的旋律觉得怪怪的时候呢，你回去唱歌谱就是最正确的办法。歌谱就是我们的道路，我们沿着道路走就不会迷路啊！来，发咪瑞哆瑞瑞瑞瑞咪咪，我无机会搁再来爱你，带走我的灵魂，我的心。好，接下去拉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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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拉哆瑞2、3。拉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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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拉哆瑞啊，对不对？这里拉哆瑞2、3，来这一句一定要给大家说明一下，同时给吴兆邦拍拍手。你看这里拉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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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通通是拉手，可是节奏都不一样。拉手拉手一拍有4个音，拉手拉手，这个呢拉手啊，这个前长后短啊，这边呢平均，你看一样是拉手拉手拉手，但是3拍节奏都不一样哦。阿邦你好厉害哦，来拉手。拉拉拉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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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拉哆瑞2、3，再一次来，拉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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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拉哆瑞2、3，希望来世当做着真情人。
哆哆瑞瑞哆2、3、4，哆哆瑞瑞哆2、3、4，我爱你。好，这样子一遍就唱完了。接下来节奏6小节，然后1、2、3，我来我啊，然后呢反复要接到哪里呢？看一下哦，接到最前面，然后来那刚才我们第一遍啊，完整的给大家主歌副歌都介绍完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来唱第2遍，然后呢第2遍唱到哪里？唱到这里，我爱这个是高帽子1啊，高帽子2在哪里？高帽子2，老师你偷懒你没有写，这个就是高帽子2啊。不是，这个就是高帽子2啊，这个就是高帽。我爱你，我若想到高帽子2呢，我若想到要接谁？接谁牛啊？接谁牛？谁牛在哪里？在家。我若想到能当来，就是接副歌了啊。所以这一首歌呢，第一遍从头唱到我爱你啊，然后接下来间奏6小节，1、2、3，从头又开始唱，又唱到我爱你。好，高帽子1我们就不唱了，对不对？1、2、3这都是1，这个呢是高帽子2啊。我爱你2、3，我若想到接副歌，然后又唱到这里，我爱你啊。这个第三遍也是唱它，对不起，老师漏了3啊。那这样这首歌呢才有唱完。啊，所以第一遍唱到我爱你，间奏6小节，1、2、3，从头又唱到我爱，来跳尖高帽子2，1、2、3，我若想到，来接副歌，又唱到这里，我爱你2、3、4，停，FINE 就结束了。所以我们刚才已经逐字教唱过第一遍，我们现在来把第2遍连起来唱，然后接第3遍啊。中间如果有问题呢，同学对，同学欢迎举手啊，老师就中断给大家说明一下，好不好？然后来注意一下这个字呢，同学刚刚有人写的大字报，举手来问我这个是什么？插地啊，这个就是呢那个插座电灯的插座啊，那个把提手旁放着3点水，插地就是水一直滴的，一直在插丁。插丁丁有味，有津津如笋汁，有没有？丁有味，津津有味哈。插丁就是一直滴的哈，一直滴的哈。来，我们从头来，1、2、3，我这么爱你，这想你，有耐心，在等你，感动你拢无看见，想放弃。啥人肯愿意？停，呼吸落几暝，插灯，离袂开，我的心安怎落压袂醒？阮手在一个落雨暝。我这里好像唱的不对，嗦啦哆哆哆哆瑞哆嗦啦，嗦啦嗦哆哆瑞哆嗦啦。刚刚教唱的时候，我有说明过哈。当我们在唱这个地方，你觉得有疑问的时候，简单回去唱补来。嗦啦嗦哆哆瑞哆嗦啦。这首歌呢，我跟大家一样都是新练啊，所以有不熟悉的地方呢，在这里跟大家说很抱歉。我们再唱这部，嗦啦嗦哆哆瑞哆嗦啦。来接下去。分手在一个落雨暝，想起味2、3，停，我若想到两人来分离，怨叹伤心目屎流袂止，梦中的你犹原这呢水，希望你唔通来将我忘记。我无机会再来爱你，带走我的灵魂，我的心，希望来世，带走我的灵魂，我的心，希望来世会当做着真情。对不起，这里老师唱的不好，再来一次。希望来世会当做着真情，
我爱你，二三，我若想着能人来分离，万叹伤心。哎，我应该把它收小一点了哈，这样就可以直接拉上来了啊。来，我来，这个最后一行来。我若想着两人来分离，怨叹伤心目屎流袂止。梦中的你犹原这呢水，希望你通来将我背起，我无机会搁再来爱你，带走我的灵魂，我的心。希望来世会当做着真情人，我爱你。停！哎呀，这样这首歌2遍半就唱完了哈。哦，同学说能不能把主歌再唱一遍呢？哈，同学，我知道你的意思，为什么？因为主歌真的字太多了哈。来，我们再来唱一下，来，我这么爱你，我这么爱你，继续，我这么爱你，才想你有耐心在等你。有没有发现这个这的前面要停？当然要停，这里有休止符啊。哦，来，再来一次，来，我这么爱你，才想你，有耐心在等你，感动你拢无看见，想放弃。啥人轻愿意停？好失落几暝，插插阵离袂开，我的心安怎压拢压袂醒？分手在一个落暝，上凄美。分手在一个落暝，上凄美。再来一次，分手在一个落暝，上凄美。停，哎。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 Only You，Only You 的新歌来世最精灵，这也是上个礼拜呢，上个星期2024年3月5日才首播的新歌。哎，这个是乌兆邦啊，这个作词作曲真的很棒哈、这首歌大家听了有满意不？就好听的哈。好，咱赶紧来去网络呢，来去听 Only You 啊，跟乌兆邦的演唱，再回来学习就更有感觉。好，这首歌。来世最精灵，就给大家介绍个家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